构，这个结构它大哈。像我们角色来讲哈，这篇作品哈，里面的字它的粗细变化大，而且它的结构其实它的结构都很稳啊。那如果你能把那个结构再写大一点点的话，可能会更好看哈。像这个影，如果再写大一点也是很好看哈。这个影啊，这个影可以写大一点哈。那下半段这边有点小哈，那这个体这边不够长哈，不然的话，有上半段这些字都还不错啊。然后另外一个同学的易永高，易永高是哪一位？啊，一堂子，一堂子，好，一堂子是那个易德的啦哈。他的这个笔画有点类似颜真卿的笔画哈，就是说他的笔画比较厚，比较厚，所以说写出来的那个字哈会比较有力哈，靠淡哈，所以说他的字就不会看到很小的字啊。那你漏款哈，通常要空一格哈。刚才老师漏款应该也有空一格哈，空一格然后才开始写这样。要空一格，最少要空一格哈，好像这样哈，有空一格哈，那字可以再大一点哈，字可以大一点。它的笔画原则上还是不会还没有很稳的哈，尤其老师今天很抱歉拿这个张继之的那个笔画给大家写哈，大家没有写过写不出来，不太好意思哈，下次应该拿欧体的给大家写。但是张一之的字哈来写书那个春影也是很好看，因为它粗细变化很大。下次有机会我来写他的字给你们看。他的字原则上是没有什么特别的毛病哈，只是他的笔画还因为要临时要写张一之的写不出来哈。这按老郭超同志的那个作品。那我有讲哈，从这一行中间线，然后写漏款，所以说你不能写在两边，中间空的不行。像他这样就是比较标准，就是你要往中间缩，然后中间还有空，就是中去抓画一空，画一抓了，你写一抓的边啊，所以劳动处理这漏款来处理。第二点我有看你是伫下底写倒去哩啦写倒去哩就是讲老师讲的安尼我手袂高着啦。但是我会建议你还是要写老师的，从这边写过来，然后用物件去做，因为较少人咧写作品，你若看书法家咧写足少有啦，但是足少的你这边写过来。我看过人咧写横的时候，他会从这边写过来，其实不用，直接这样写过去就好。这是你的特殊的写法，但是我会建议你一定要从这边写过来。我曾经在上你们基本课，我曾经是从这边写过来，那是没错。但是你要写作品，我会鼓励你从就好像你在写文章一样这样写，这样会比较好。那原则上你会发现了你们的结构跟笔画还不是很稳，有没有自己觉得？这是郭堂主的郭堂主的也一样它漏款就漏得很大字你这个是较大字一点嘛，搁较细字一点嘛。老师头仔漏款，你有发现嘛？我写的字大概就是安尼加啊加啊一加安尼，你有发现无？我写的拢一加啊一加字，所以大概比如讲我有讲过你写到你漏，你等于哪来等你遮，所以你咧签名就是袂使签超过一逝，尽量拢莫签超过一逝。对对，等于那个等那他的，因为我们今天是第一次期中考所以说大家都很随意的我写就对啊，因为我写无讲足好，但是我有进步的空间我写上好，人感要进步足困难的所以说大家今天应该都写得很舒服了没有关系，我们从那个安迪熊的店展开始背的，这真天是堂主的作品他写这样的话，大概就是7、8分满，这是标准的7、8分满那有时候末音会音开这偶尔一个字都没有问题，但是太多的字就不行他这整篇看起来还不错还不错
但是还是结构的问题哈，结构应该让阿北做在，但是整边看起来很舒服哦。这篇写起来这样看不错哦，这样不错。好，这是李明聪同学的哈，他这整幅也是一样哦，他的字大概7、8分满，结构很标准哈，那笔画也有出来哈，他这一幅如果在今天的作品里面哦，等一下我还会再看到有可能更好的了哈，这2篇放在这边，哦。如果无好选到老师选到好的，你不要紧哈，按自立自强啊哈。因为老师在评的时候，我就是中立哦，没有说加上较好，我就给评较好，不是。这样安尼话吼，这就是这大概这评起来这边遮就是大概60、70分的，哦，60、70分，啊这是80分的吼。哦，这菜堂主的哈，菜堂主伊的字较细腻。较细腻吼，你是这样子读出来的哦，对，哦，这把就较大字啊吼，这把较大字啊，哦，所以伊这安尼写起来就效果就出来了吼。这里会记底尾爱笔咯吼，底尾爱笔。啊，落款结构爱搁加强哦，你一篇算袂歹，所以伊会互相倒顾起来，啊，这篇要背起来，这篇你看人家算他的80分吼。哦，罗春香，尽量哦，楷书不要去碰到旁边的线，哦，记得哈，那个楷书就是要写7、8分满嘛，你写那个8、9分满啊吼，较大，较大吼，所以讲尽量爱注意。啊，无伊的笔画是算还很成熟吼，很成熟吼。那这虽然是有碰到，但是他的状况还算不错。那谢同学的，他的字大概就是9分满超过了，哦，所以说像下次尽量的话要写小字一点，哦，小字一点，他的字就是有点太大啊，太大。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写字要尽量模拟哈，我如果有印这个给你们的话，你们尽量要模拟这个字的它的结构，还有它的笔画，尽量尽量要模拟。这是王伟斌同学的哈，王伟斌同学也是刚学习而已哈，所以说那个笔画跟结构还不是很稳哈，但是他应该是很认真的哈。那回去楷书，我们尽量回去楷书的字帖一定要一直练，一直练哈。那漏款一样哦哈，他就是没有按照老师的漏款方式，哦，所以说尽量要漏在这个位置哈，而且字不要太大。好，这个像的写法哈，其实它是有长度，是它过来再拉过去的，不是提手旁哈，不是提手。黄祥体，黄祥体是哪一位？哦，黄同学，他的扣款一样要往下一点点，往下一点点。那笔画跟结构还是可以再提升的，之前有学过书法吗？哦，没有啦，所以说那个结构还不是很稳，那笔画也是还不是很稳没有关系，再加强那这林堂主的，那林堂主呢，他的一样就是结构还没有写稳这个结构一定要尽量要配合，按照这个结构写按照这个结构写，那笔画，因为如果你写欧体的话，那个笔画也要有欧体的笔画所以说你的笔画还不是很稳，没有关系，我们继续加油这是洪桂林洪同学是哪一位？他的字就应该有，像这边就写的不错之前有学过吗？有，我小有学过所以说他有一些笔画有写出来有写出来这个撇那个他特别写的很小但是它是尖入然后尖出没有关系，那个笔画可以再练习这是盛会的盛会的这个应该没有问题
对对，你没有学过藏记字的字，我想应该是你没有学过这种字哈，所以说你会掺杂一些你自己的笔音跟你之前写过哈，这个应该都没有问题哈，80-90分没有问题。啊，这唔专注的哈，唔专注的写到就是秀气的哈，但是那个写较大字的，写较大字的哈，那个墨印呢还没有办法很自然的控制哈，写较大字的可以格体会较水哈。那这是玫瑰的哈，玫瑰字就较大字，你会当个较细字，较细字哈，像盛会啊，你会当较大字，啊，所以说你字不能太大，太大的话就是太薄了，太饱了，啊，是饱，太饱哈。但是你的那个笔画应该可以再漂亮哈，像这个飞哈，你注意看哦，这个飞你要常练。这个飞以后行书都会用到哈，啊，像盛会这边有写出来，你这个不能太早飞出去，有在行章处理1.2有这个弯度，数弯高一点要慢慢出来，比较行章处理。盛会这个会拉就会直掉哦，这样讲爱一点，数弯高一点哈。陈雅君呢哈，陈雅君这个适合写那个宋徽宗的字体，瘦瘦的，它结构没有问题，但是笔画有点瘦哈。像这个门部哈，在欧体里面的门部已经有特别教哈，你们以后一定要注意。门部就是上窄下宽，啊，这个笔画一定要低，袂使歪倒里哈，要注意哈。但是整行看起来这很不错，里面就是这个字，还有这个字没有写好，其他的字都不错。好，那大概今天就是大概这样评的哈，哦，这样评，这个。我们先放在书堂主这边，我们那个1年后再发给你。看有进步。看有进步哈，你的期中考，连刚的期中考，咱一张换一张。